精彩继续。探龙第453章。杨子一听，这大牛也是挺有骨气，被人逼上门了，竟然还敢主动叫阵，也许是有所倚仗。毕竟养尸一脉素以鬼旗著称，不知道萧冷秋会怎么应对。萧冷秋没有立即进去，而是冷冷地来了一句：你真的想让我进去吗？尸分金银铜铁，你所养的也仅仅是铁尸而已，而且养尸人的极限也就是双尸。你为救你妻儿已经舍弃了之前所养的铁尸，我进去了你又拿什么跟我斗啊？真的准备用你那尚未成性的妻儿吗？徐子牛，我知道你本性不恶，所以才和你好言相商。你要知道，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现在风雪眼中藏有一颗六芒神珠的事情已经传遍了六门，而你作为镇守风雪眼的传人，已经成了六门众人的目标。就算我不来，也会有别人来。我来你还能留条命，要是赫连春水来了，你觉得他会不会留你活口啊？你活着万一再将风雪眼的所在告诉别人怎么办？聪明的话，你最好将风雪眼所在告诉每一个来找你的人，大家都知道的秘密也就不是秘密了，只有这样你才能真正的安全。屋里那大牛说：我要是不说呢？小冷秋脸上神情又冷峻几分，叹息了一声：你是挺不住的，我就有几十种方法令你说出来，就算你骨头再硬，只要你是个人，就一定会有缺点，起码你妻儿的尸首就是你的弱点所在，就算我不对你动手，你觉得你能撑到几时啊？屋里大牛沉默了起来。萧冷秋说的对，之前他能保守住这个秘密是因为没几个人知道他的存在，现在六门中人都知道他了，又有六芒神珠的诱惑，自己肯定是保不住的。过了半晌，那大牛才长长叹息了一声：我能不能有个请求？小冷秋一摇头：不能，那孩子的事情没得商量。你也是做父母的人，将心比心，相信不用我多说你也能明白。而且这里你没法住了，如果你愿意，金陵有围楼随时欢迎你。有围楼和一老阁就在一起，相信一老阁里的老人之中有比你厉害数倍的养尸高手，他们一定很愿意帮你。但你要知道，人死不能复生，天道有定，生死有命，任你有通天的手段也不可能改得了生死的。你也是养尸人，应该明白的。又沉默了半晌，那大牛终于是长长叹了口气说：你说的对，我这里已经不安全了，感谢你的指点，我这就离开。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有围楼我并不想去，我是养尸人，又何尝不知道人死如灯灭，就算还魂还阳也不是我原来的妻儿了，我只想寻求一点心理慰藉罢了。你这一说我心灰意冷，不过既然已经走到这一步，也没有回头路。孩子的事情我会妥善处理，然后会带着妻儿的尸首离开，我还是会将他们炼成铁尸，永远陪在我的身边。至于风雪眼的所在，我也可以告诉你，就在中州古堡之内。进入古堡，古堡中心有一座塔楼，塔楼中有一个梯子，可以直接进入风雪眼。不过年轻人，别说我没告诉你，那里根本就不是人类应该去的地方，风雪眼就不该存在于这个世界上，那里原本就是地狱。
几百年前被摧毁之后，经过几百年的生养，现在更是恶魔的天堂。我的父亲、哥哥都因为受不了诱惑进了风雪岩，这一去就再也没有回来。你不要以为我的本事不行，我们徐家就真的不行。徐家能够镇守风雪岩十数代人，并不是浪得虚名，只是因为我生性愚钝，所学养尸术不及父兄十分之一，苦修数十年也仅仅养成铁尸而已。我兄长未进风雪岩时就已经养了金银双尸，我父亲更是双金尸，可一样都是有去无回。年轻人，该说的我都告诉你了，是去还是不去，你自己掂量。区区一个六芒神珠，不惜付出性命为代价，真的值得吗？小冷秋的眼神中又升起一丝雾气，淡淡地说道：“对我来说，值得。我要六芒神珠，并不是因为我贪图的，而是因为我一个兄弟体内曾藏有六芒神珠，可现在生死不知，我想去找那六芒神珠，也是想看看能不能从六芒神珠上寻到我那兄弟的下落。”杨子一听啊，顿时眼圈一热，是了，萧冷秋从来都不是轻易放弃的人，他没有看到自己的尸首，绝对不会相信自己真的死了，但又无从寻找，所以才会想从六芒珠这一方面着手。当下再也忍不住心头激动，杨子直接一闪身跳了出来，轻声喊道：“秋龙，我还活着，我出来了。”他这猛地一下跳出来，将两人吓了一跳啊，一时脸上全是惊讶，竟然不敢相信自己的双眼。萧冷秋和金玉龙无数次梦见过杨子活生生的归来，可真的当杨子出现在他们面前，两人反倒是不敢相信了。随即金玉珠也跳了出来，对金玉龙喊道：“哥，是真的，我们没死，我们活着回来了。”金玉珠这句话终于使金玉龙回过神来了，哇的一声就哭了。一米八几的铁塔般的汉子哭的是呜里哇啦的，一边哭一边冲金玉珠就过去了，到了近前一把将金玉珠抱在怀中，哭着就说：“玉珠，你没骗我吧？你们真的没死啊？哥这几年每天每夜都在悔恨，悔不该带你涉险，恨自己没本事没能保护好你。你这次回来再也不许下哥了。”金玉珠眼睛也是双双流泪，兄妹情深自然流露，哭泣说道：“没骗你，真的没骗你，我们没死，我们活着回来了。”杨子也忍不住热泪长流，走到金玉龙的身边，拍了拍金玉龙的肩头，含泪笑道：“我们回来是好事，你哭个什么劲儿啊？”金玉龙一伸手将杨子也揽进怀里，依旧是嚎啕大哭不止。萧冷秋眼圈也红了，但是没有流泪，缓缓地走了过来，伸手搭在杨子肩头上，淡淡地来了一句：“兄弟，回来就好。”您刚才听到的是小说《探龙》，下集更精彩。